一定爱用你头脑，用你头脑了后，你就爱做啥物件，专心落去做会成功。林梧桐于1918年出生在中国东南部的福建省安溪县，他在一个典型的中国传统家庭中长大。1937年，面对生计日益困难的情况，林梧桐拎了一个小行李箱，只携带175元，就踏上去马来亚追求梦想的征途。而那年他只有19岁，当时的他做梦都没有想到，他会在59年后乘坐家族邮轮公司的豪华邮轮衣锦还乡。很多人认为开发云顶的计划就好比天方夜谭，愚公移山，但这基本上符合林梧桐的理想。他认为无人问津，也就是没有竞争。现在看来，这个举动是不是还有笑话游人荒山我独行的气概呢？这个史无前例的计划很快就实施了，但很显然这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。在开发云顶的每一个阶段，林梧桐都会亲力亲为地到场监督工程的进展。然而涉足危机四伏的工地有它的一定危险性。在兴建云顶山路及其后来的修建过程中，林梧桐曾经遭遇过6次包括土崩和被大树从山坡上滑落砸到等意外事件，几乎丢了性命。经历过了水电供应、修建道路、排污系统、警察与消防局等种种困难，也由于他的决心和毅力，云顶正式迎来第一批游客，全国人民蜂拥而至。昔日的荒山野岭现在已经变成一个充满经商与就业机会的地方。林梧桐曾说，他此生最遗憾的是没能见到他母亲的最后一面，但令他深感欣慰的是他遇到了他一生的挚爱李金华。他们于1944年成亲，且育有6个子女和19个孙子。他认为老天对他不薄，让他有幸有个爱他关怀他的子母，还有个贤惠体贴的太太伴他在漫长的岁月中同甘共苦，让他有个温馨的家庭。林梧桐常常强调勿忘本，虽然他和孩子早已成为马来西亚公民，但他也曾带领全家人包括所有儿孙回去中国寻根拜祖。单思里林梧桐按照一定的标准和崇高的道德价值观生活，通过灌输强大的力量触动并改变了周围人的生活。他说，这是个振奋人心的故事。他白手起家，把困难变成契机，凭着眼光与胆识抓紧稍纵即逝的商机。他的远见与毅力让他的批评者大跌眼镜。他以一贯谦逊的作风把故事娓娓道来，平时中不乏幽默，沉痛处赚人热泪。他是云顶传奇，丹斯里拿督斯里林梧桐博士。